大家好，我是济南维修小李。最近有很多朋友问我，他说内机是好的，外机坏了，问我这里有没有外机。我说你是什么空调啊？他说是定频的。其实定频的就无所谓了，只要是外机口合适，其实外机都是通用的。这个就是我现在让大家看我的，现在这种就是纯蓝的一批的，连它这个接口啊，连它这个接口也是这个10安的接口，看这是纯蓝的，但是为什么为大家看它的外机，这是它的内机，这是它的外机，外机这是格力的外机。因为它的口都是跟这个，这是以前的纯蓝的，对吧？是吧？纯蓝叫纯蓝，它这个制热不行，带不起来。房间里边这有20多个平方，拉不起来。它制冷是没问题，拉这个拉20个拉30个也能拉下来了。一般这种空调都是这样，制热是没问题，制冷啊，制冷是没问题，制热有点费劲。你看现在出来的风都是热风，这个热风风量还挺大。这唯一的不好就是因为有的一批半的它都没有。内部没有加热丝，主要靠压缩机制热。像一批半的有的都带加热的，内部带加热丝，再加上空调外机的压缩机的制热，两个一起加热，温度显得特别热。像这种就是没有了，没有这个内部没有加热。上年像这种空调，上一次收了有5台，都卖出去了。但是说有一次给人家加了啊，但制冷都没问题，都没找。制热有一个保安的这个地方，保安这个看大美的吧，看大美的地方，他这个他说制热不行啊，让我去看去了。其实外机啊。当时这种纯蓝的这背面全部接霜了，接满了，不换霜了。我说你本来这个给你卖时价这个制热就不行，所以制冷是没问题。所以说这种只要是这种定频的，只要是这种口合适，都是半大的口，直接代换就行。因为它的原理很简单，主要是靠内机给它输送2根线，输送了有输送信号，一个公用的零线，还有一个压缩机线，一个这个4头阀外风机，都是靠内机给它输送的。所以说它没有什么这个信号线，所以说直接装上就有。就是说不合适也可以焊。直接焊成合适的头子，特别烫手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主要是说，只要是定频的都基本上通用的，外机跟内机都是通用的。就是说，变频的就不行了。变频的有的伏是410的，还有232的，虽然口一样，但是它的里边的这个通讯板都不一样，所以说都没法通用。有的可能能用，几乎很少能用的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。